好，又来到了行动学习网之老师，我有问题。今天邀请到的是我们的大帅哥世新老师。我真的觉得我让人家非常的嫉妒跟羡慕，每次访问的不是男生就是女生，对不对？世新老师，我想今天迫不及待的想要问你，第一个问题是你读书啊，有没有遇到什么样的一个挫折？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？有。当然是每个人不是天生出来就是爱迪生，真的，对，真的。所以我以前在念书的时候也曾经考过零分，也曾经考过不及格，真 的, 真的，老师就是故意出很难，然后让你 open book， 然后但是让你完全找不到 open book 最难，对， open book 最难，每个人旁边都是一叠书，对，不知道怎么翻，对，真的是不知道。所以就是念书遇到挫折的时候，就是自己要想办法。对，其实念书就是自己的事情，老师教给你之后，你自己回去有没有复习，有没有做功课，有没有努力，这才是重点。那我想其实反而想延续这个问题，就是老师也曾经功课不好，成绩不好，那你有没有什么样读书的 tip， 可不可以跟我们同学分享一下？我读书的秘诀通常第一，我会先感谢我的爸爸妈妈。我不是在金马奖颁奖典礼，对，因为我爸爸妈妈生给我一个很好的头脑，所以我在上课的时候，通常老师讲的时候，我都已经懂了。所以我在下面的时候，我不是在那边，玩扑克牌啊，或者是看小说，不是，我是在想有没有更快的方法，因为我知道学校老师教的东西都会比较死板一点点。他就是以前的教授怎么教他，他就怎么教我们。但是因为我头脑可能比较好一点点，对，那所以我在下面我都会去研究比较简单的解法。所以我在补习班或者是在行动补习网的时候，我都会把我这一辈子我学到的秘诀，我所研究出来的方式，让学校老师他可能需要用八条公式、八个式子可以解出来的东西，我可能讲几句话，然后两条式子就可以把它解出来。那想问世新老师，就是你是怎么跟我们行动学习网有一个合作的机会啊？蛮好奇的。因为这个也我觉得是缘分，就是因为我跟执行长是一样，都是垒球队的朋友哦。对，然后从行动补习网成立开始，我就在这边做线上录影的课程了。刚刚我们试试的时候提到，其实你们可能是垒球的一个球友，是。那我想其实老师应该是这样子，很会妥善的安排这些时间的规划。对，那我相信同学很多时候他们可能对于考试他们不懂得怎么安排时间，那反而就是考得不好，那也没有达到预期的成果，这样子。可不可以请老师你分享一下，你都怎么去安排你读书的一个节奏？我觉得读书就是，我觉得读书最难的东西就是不外乎就是预习跟复习这两个东西。因为预习这个东西真的很难做得到，因为你要在你完全不懂的状况之下，老师都还没有讲解，你就自己先把它看过一次，但是这个效果是非常好的。对，那我觉得说这个预习的工作做好了之后，接下来就是说你要去妥善应用到你一些很零碎的时间。因为现在很多小朋友，我们现在手机很游戏很发达，那很多小朋友就是一有时间拿起来就开始，对，开始在滑了。对，那这时候其实你会发现比较用功的同学，他是利用这些琐碎的时间，我多算两题，一天多算两题，十天就多算了20题。对，那跟滑手机的小朋友他就会有一些落差出现了。那等到一段时间的累积之后，你就会发现他的实力会开始一消一涨，这样子我觉得会真的有差别。我相信蛮多人都会被这些诱惑所迷住，比如说像我也是，有时候空档的时候就把手机拿起来。是，可不可以请老师分享一下，你自己而言，你怎么样？目标好了，你怎么样对目标很清楚？至于说对其他的一些诱惑，比如说游戏啊、玩乐等等，比较不是那么的在意。我觉得这就是自我的控制能力。对，因为我要很清楚知道说我现在的重点是什么事情。就譬如说我在念书的时候，我就很清楚知道说我在当学生的时候，我的目标就是把书念好。那等到我把书念好之后，我毕业之后，我常跟学生讲一句话：你好好念书，等到你找到一份好的工作，你有稳定的工作，
当你的下班时间，你不用像别人工时12个小时，下班就只有2个小时可以利用。当你工作时间稳定，那你的下班时间假设每天都有6个小时可以去做你喜欢做的事情的时候，那时候你要去打电动，你要去钓虾，你要去外面看电影，都没有人会阻止你。对，这时候你就可以尽情的玩乐了。但是前提之下，就是你要在学生时代把你该做的事情本分做好。我觉得有一句话他说得很好，人生不是没有选择，是因为选择需要能力。是。那我更好奇的是，思思老师，你刚刚提到一点，其实自制能力要很强。是。我相信很多人知道，但就是做不到。是。那我反而想问一下老师，在你的人生过程当中，有没有一个影响你很深的人，可以让你有这么好的一个习惯？我觉得那个人应该算是，不知道讲出来会不会被我老婆打，就是我的初恋情人。哎呦，对，因为那时候也曾经迷惘过，就是升上高一之后，那时候从小一直都是第一名毕业，然后等到上高中之后，就是开始变迷途羔羊了，开始爱玩了，因为高中没有人会管你。那等到遇到我的初恋情人的时候，我发现，哎，他是社会组第一名，我竟然是社会组第29名，这时候我的那个男生不能输女生的压力就来了，对，民主哎，查甫人爱打拼，爱努力，哎，对，这时候我就开始用功念书，对，然后我就开始拼命念，拼命念，然后就是反正一个目标就是我不能输我女朋友，对，所以我觉得他是帮助我最多的。所以同学们，我觉得我先下个注解，如果你不知道目标，就去做第一名的，对，是是是，我可以说绝对不会让你后悔了，对不对？对，全校第一名。那我反而想，再问你一个可能算是秘密哦。老师这么帅，又这么会念书，又这么风趣，有没有很多学生偷偷的暗恋你？要讲实话还是谎话呢？当然是实话啊，对不对？反正你看，你高中的初恋女友都出来了，还有什么不能讲的？对，我今天就是豁出去了，豁出去了。对，讲实话当然是有，但是我都会跟他们讲说，就是，谢谢你们，就是欣赏我、喜欢我，但是我希望说你们还是把自己的事情先做好。对，那现在你们对我的可能就是仰慕，因为我在台上就是全能的，是不管全科也好，国音数，然后甚至是体育，甚至是钢琴，然后甚至很多东西我都会。但是你们现在看到我的好，只是你们觉得这个是一个好老师，但是你们的人生之后会遇到许多比我更好的男孩子，那个才是你们真正的目标。所以我希望说你们来上课就是学好你们的东西，然后把我脑袋里面的东西最好全部把我带走带回家，变成你的头脑里面的东西。同学会不会说，我不要，我不要，我就是要老师你。我还接着我来说，我扒了哎，不会啦，对对对，咖喱熊科啊，对啊，卖卵啊。延续下一个问题啦，有没有让你遇过真的会让你很生气的同学啊？有，我印象中真的很深刻，有一个学生这么深刻，对，真的，因为他体型壮瘦。我那时候看到他，我就觉得他应该是摔跤选手。他一来班上第一件事情就是坐在最后面，然后坐着翘着两脚椅，就是椅子已经快倒掉这样子。然后我就跟他说，同学，那个不要坐两脚椅哦，椅子会坏掉，你会受伤哦。他就坐好之后，他就站起来呛我一声，他说，你的薪水喜欢爸爸妈妈给你的。我马上跟他说，你站起来下楼去找班主任。然后我就把电话拿起来打给班主任，跟他说明发生什么事情。结果他的爸爸妈妈来了，然后我很幸运，我遇到，因为现在有很多比较家长比较没有办法那么理性，他就觉得说学生出事我来就是保护我的孩子，对，没错。但是这两个家长来了之后，他听到整个事件的说明之后，因为我们那个教室都有监视录影器，他看到整个过程里面，他跟我说，哦，思思老师，对不起，这是我没有把小朋友教好，对，那我一定不会再让这种事情发生，对。那从此之后，那个学生他也很乖，在我的班上从国一到国三，然后成绩也有进步，对。我反而想问另外一个，
我认为更重要。其实我刚刚的，因为思思老师有提早到，我们有稍微聊了一下，我发现思思老师的个人的 EQ 情绪管理其实非常好。可不可以跟我们同学分享一下，老师你怎么样让自己的情绪可以这么的稳定？我觉得这个是平常真的要训练的，就是怎么训练？我觉得大家都会被一些外在因素所影响，不管是电视、电脑，或者是手机，或者是网络之类的东西。那现在不管是媒体，或者是手机资讯、网络资讯，都多了，充斥很多暴力啊、色情这些东西。但是我觉得同学要自己去想一点，就是说那些到底是不是真实的？有很多是被渲染出来的，所以我觉得冷静思考，还有让自己沉淀下来。我觉得每天去选一个时间，就是让自己就是坐下来，然后好好的想一下我今天做了什么事情，然后做对了什么，做错了什么，然后明天我可以怎么做什么事情让自己更好。我觉得让自己沉淀是培养自己高 EQ 的一个很好的方式。其实同学们，如果你们听完之后，其实可能知道，但又发现好像在实际的做起来有一点 KK 了，其实不要怀疑，老师就在这边，好不好？老师过来人啊，对不对？一定有很多你曾经遇过的啊，是，懵囡啊，你哪不爱扎来懵歪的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我相信好的老师一定有机会，我觉得挫折还是会遇到，一定，但是会缩短那个挫折鬼打墙的时间。对，最后的问题，我想问一下老师，你人生胜利组，但有没有在这个时间点哦，如果可以回到过去？你需要回到哪个过去去改变哪个事情？如果可以回到过去的话，其实我觉得，因为我已经经历过这段时间，其实我觉得我放弃掉很多我喜欢做的事情。举个例子好不好？举个例子，就是我真的很爱运动，所以我那时候本来的目标是当职棒球员。那因为那时候都没有教练教，就是自己没有热身，也没有练。也没有做很正常的，就是教育一些重量训练，所以导致到我的手肘就受伤了。那如果人生可以重来一次的话，我希望说我可以书念得好，然后我也可以成为职棒选手。这个是我如果时光可以倒流的话，我的一个小小的愿望，这样子。其实思思老师分享到这边，我突然有一个画面，就是我会觉得很多同学在长大之后，如果这个问题问他们，他们一定会说，我想要感谢过去那一位曾经跟我分享，也许当下他讲的那些话，我根本觉得就是类似狗屁不通等等。因为有时候我觉得人生的道理，你在年轻的时候在叛逆的时候，觉得啊，你大人都嘛在讲，对啊，你跟你两边啊，真的又在训人了，真的。但有时候你会发现，怎么年纪越大越觉得这些道理好像都很，即便听起来就很中年腻了吧？是，对不对？没错。我刚刚特别问思思老师，他在这个行业二十几年，我有问他一点呢，就是思思老师，可不可以你也分享一下，你这二十几年来可以持续不断成为名师，你自己保持的那个心态是什么？我告诉自己，我从我的教书生涯是从大学，我从大一就开始教了，那一直教到现在，我让自己一直保持在很年轻的状态，就是我跟学生保持就是朋友的关系，对，然后融入他们的世界，融入他们的语言，然后连穿着打扮跟想法都努力让他们跟就是我自己会跟他们一样，感觉是一伙的，你知道吗？对对对，因为即使现在我已经年纪保留一下，即使已经28岁了，对，所以我还是保持大概20岁年轻的心情，对。就大概就是你不是在2年前才毕业而已吗？哦，对对对，哦，对啊，医生真的是好恭维。所以同学们，其实我认为最难的就是当你已经很有成就，那也可以得到很多人仰慕的时候，你怎么愿意蹲，然后甚至去倾听？我觉得同学们在你们日后回想起，或者是在看这段影片的时候，你们就会发现思思老师用心良苦啊。最后有没有什么我们快结束了，那有没有什么话想跟我们的行动学习网的这些粉丝们说说话？我希望行动学习网的各位同学，然后还有不管你是家长还是学生，我希望大家都能够活到老学到老，然后我觉得快乐学习，因为在我的人生目标里面，快乐学习这四个字永远是挂在我的嘴边跟我的名片上面，所以我希望学习是快乐的，不是痛苦的，没有人逼你去学，但是你学到的东西都是你自己一辈子的财产。
没有错，我非常认同了，所以刚稍微的就是顿一下，因为觉得怎么可以讲得这么好。最后再次谢谢我们的思思老师接受我们，谢谢老师，谢谢我有问题的专访，也再次谢谢老师，谢谢谢谢，下次见喽，拜拜拜拜。拜拜拜拜。